live inside your trousers or something, so much easier. 大家好，我是塔岛哥哥，今天为大家带来王冠第五季第五集的故事，又一桩英国王室的重大丑闻，史称 Camilla Gate 或 Tampon Gate。1992年12月，首相约翰梅杰向下议院宣布，威尔士亲王和王妃正式分居。按理来说，分居后的查尔斯当有一种欢天喜地过大年的感觉，浪到飞起应是对分居最起码的尊重。然而出乎意料的是，我们还真低估了王子殿下。现在的查尔斯可谓是干劲十足，在推动君主制改革和现代民主社会全面接轨的过程中大踏步的前进，这其中还真不乏一些个有识之举，比如向公众开放更多的皇家领地，对部分王室成员不再强制要求鞠躬或行屈膝礼，进一步提高军队中女性的地位，更涉及多项十分激进的改革方案，比如节省开支，对王室专款进行改革，甚至建议直接全部废除，让王室自力更生。尤其在说到解除长女继承王位的禁令时，这给一旁的安妮公主听得那叫一个心花怒放。当看到查尔斯掷地有声地谈论自己的改革理想时，王室这一大家子破天荒的竟然没有如往常般的数落他。 That was a different Charles today. Separation from Diana has liberated him, energized him.本来一切都在朝着好的方向发展，这查尔斯接下来眼瞅要有一番大动作，结果秘书接到一通电话，给此时正跃跃欲试的查尔斯带来了一则惊天噩耗。这件事儿还要从3年前说起。1989年，英国的一位无线电发烧友大晚上的闲来无事，于是鼓捣起了自己的半导体设备，结果无意间捕捉到了查尔斯和卡米拉的电话通讯，听了两句之后发现，哎，有点东西，于是果断按下录音键拿下，随后立刻找上每日镜报，意欲换取碎银几两。当报社的各大高管齐聚首听完眼前这份录音内容后，深知此事重大，当即决定按兵不动。 So pay him what he wants. Keep the tape, put it in the safe and hope for another day. 当时报社选择不进行报道，是因为怕给王室婚姻带去毁灭性影响。待时间来到 1992, 等到查尔斯和戴安娜分居之后，那咱就不管不顾了，流量要紧好吧，该不至于和英镑有仇吧。有关这份电话录音的内容，十分建议大家去看原作，无论是拍摄手法、呈现方式，还是演员的台词腔调等等等等，各个元素都可称之为经典中的经典。介于其原文段落较长且容易被系统错误地判定为三俗，以下仅选取拉链紧闭时的状态稍作展示。算了，这我真展示不了。总而言之，四个字，奉赛克斯。这里面更有意思的是，王室这一大家子看到刊登出来的通话内容后，每个人于字里行间反复推敲时脸上那微妙的神情，这组镜头仿佛在告诉我他们有感觉了。多年来一直处心积虑想要霸占头版头条的查尔斯，在这一刻终于圆梦了。王子也在随后遭到了老父亲的表扬。菲利普对他说，在你那些个徒有虚名的荣誉勋章里，其中有一个是威尔士皇家军团的名誉上校，你可曾还记得其真言否？ Better death than dishonor. What's that? Speak up. Better death than dishonor. Are you still here?本来这番丑闻给王子殿下带来了毁灭性打击，在接下来的一段日子里，是茶不思饭不下，整日瘫在床上腻歪。但是安妮公主的一席话再次点燃了查尔斯的斗志。Surprising residue left. We've been touched by two teenagers of a certain age being so gloriously human. 于是乎，王子又一次立了起来。这之后的查尔斯主要做了两件大事，一个是搞了一套自己的班子，影子君主宫廷敌对派，一伙人整日围聚在圣詹姆士宫，意欲真刀真枪的做点什么。客观来说，既是为自己，也是为人民。这一时期的查尔斯确实是做了不少脚踏实地有关民计民生的大事，比如在全国各地捐资助学，建立夜间学习中心，以便一些低收入家庭的孩子晚上可以去那里写作业和学习。还比如积极推进英语语言教学，发展以语言为载体的各类文化项目，还有涉及环保及建筑保护等领域的多项内容。尤其是他的王子信托基金真切地改善了社会中很多边缘及弱势青少年群体的生活，帮助了数以百万计的青少年发挥出他们的潜能，向社会回馈了近14亿英镑的价值。查尔斯做的另一件大事是接受了一场电视节目采访，
其目的是为了让人民了解一个更加真实的自己。这里就再次回到了前几季翻来覆去所讨论的重中之重，但凡跟真实二字扯上边，那王室离危机就又不远了。尤其是查尔斯在这次访谈中大谈特谈敏感的宗教问题，表示自己愿意成为多种信仰的守护者，并对英格兰国教垄断王室提出质疑。这一番言论让民众是听爽了，尤其是那些少数教派成员，但是英格兰国教最高领袖伊丽莎白二世女王可就忍不了了。他对首相梅杰表示，查尔斯此举乃是作茧自缚，这里面的水太深，他根本就把握不住。查尔斯在这次访谈中还披露了一些有关自己和戴安娜婚姻生活的细节，竭尽所能地圆了圆自己出轨一事。他表示自己当初也是非常努力想要对这段婚姻保持忠诚的。Until it became obvious that the marriage couldn't be saved. 此言一出，戴安娜的心算是彻底凉了，既然你要这么玩，那我奉陪到底。于是紧接着打响了尝试性报复的第一枪。1994年6月，查尔斯的采访节目播出当天，戴安娜身着黑色露肩连衣裙出席伦敦蛇形画廊的夏季派对，其当时风格大胆的着装再次抢过王子的风头，直接霸占了各大报刊的头版内容。那件黑色连衣裙史称复仇礼裙，自此也宣告了查尔斯和戴安娜之间的战争正式打响。第5集，晚安。